边缘触发正反器，那传统的正反器呢，你会用两个这种有 enable 的栓锁器去接，用两组去接，但是这样你可以明显的看到，用两组去接的这个电路呢，会比现在我们看到的这一组还要复杂很多，所以我们不如用像这样的一组来接会比较好，有边缘触发的这种电路，那有边缘触发这种脉波侦测器电路，用起来也比较会顺手一点，因为你想要侦测脉冲的地方都可以侦测，那所以呢，用这个来侦测脉冲，然后有了脉冲之后再来做控制。那所以我们就把刚刚的程式全部串起来，一个 lash 是什么呢？ lash 是这个，一个 lash 再加上一个什么？再加上一个 enable 的这个控制的两个 NAND 闸，所以变 enlash 就是这一块 enlash。那接下来呢，再加上一个 PTD Pulse Transition Detector， 然后就是这一块，然后这三个呢，再把它串起来变成 PTD Lash， 一个 PTD 再接一个 ENLash， 就是这一块，这一个就是这整张图了，这整张图，所以最后的主元件就是这个 PTD LashPTD Lash宣告在这里，叫 PTD Lash 1，那它的输入是 Clock， 还有设定 Reset 重设，还有 Q 状态，这状态的反向 Q bar， 然后最后我们 monitor 这几个变数，然后我们把输出的那些变数全部 dump 到 PTD Lash 点 VCD 这个波形档里面，然后呢，我们每20个奈秒呢，我就把 clock 反向，然后你会看到，在50奈秒的时候呢，我 S 设成1 R 设成0，再过50奈秒呢 ，S 设成0 R 设成0，再过50奈秒 S 设成0 R 设成1，这做什么呢 ？Set，Reset，Hold 就是不变。好，所以呢，最后我们用这样的编译方式和执行方式，你会看到，一开始这边都是叉，因为它一开始没有设初值，那等到 clock 开始真正开始作用，大概已经50奈秒这个之后了，然后才开始作用，因为50奈秒我们才去设 S 等于 1 R 等于0，才开始去作用，那但是它会稍微延迟一点点，因为这个 PTD 是有延迟的，PTD 有延迟，延迟到你可以看到64奈秒的时候真正做了一次设定完成，64奈秒。好，那之后呢就一直很正常的运作下去，可以看到的它的图形结果像这个样子，每次 pause 出现的时候，那这个 Q 才有可能会被改变，pause 出现的时候 Q 才有可能会被改变。好，那我们来看一下 SR， 这个 Q 目前这里看到还没有看到改变的情况 SR。我觉得它的输出不是很好，并没有看到改变。我们50的时候设成1，然后呢啊设成0。照理讲50之后，这里有变 ，Q 从0变1，Q 从0变1在什么时候呢 ？Q 从0变1。零变一哦，在这里哦，在这里，这一个尖峰有让它这里改变的看到这里那这个尖峰有让它这里掉下来了 ，OK， 所以有
只是它不是随时，它一定要在这个尖峰，而且呢，你要看 S 和 R 的状况，所以不是每一个尖峰它都会变的，只有 S 和 R 造成它会改变的时候才会改变。那所以目前只有这一个下降，这个上升圆，这个下降和这个上升圆是刚好碰到尖峰，而且 SR 刚好可以让它改变。好 ，OK。所以如果我们用这样子的电路哦，其实我们在做什么事呢？我们在用闸极的方式在模拟这个东西，用闸极的方式在模拟 Vlog 里面的 Always at Post Edge Clock。那 Always at Post Edge Clock 就是当正边缘脉冲的时候，我们才要做那些事情。如果你想做类似这样的事情的话，你可以加一个脉波变化侦测电路，就可以做到这件事了。好，那我们把这一个程式拿来执行一下。这个程式就把前面通通都接起来，所以比较长。好，这叫 ptdlash.v 好，那我们把它存一下。好 ，ptdlash 好，那基本上它的输出是这个样子，但是不够好看，我们把它放到 GTK Wave 里面啊来看 ，ptdlash.vcd 啊丢进来，然后选这个，我们要看的是 SR Clock。还有 Q， 好，那我们可以看到，Clock， 哦，还有这个 PPOS， 啊，你可以看到 PPOS 在这里有一个脉冲，导致它下降啊，在这里有一个脉冲，导致它上升啊，这里有一个脉冲，导致它下降，这里有个脉冲，导致它上升。OK， 那这是我们刚刚的。整个 PTDLash 哦，这个完整的这个模组所产生的效应，好，那请各位去试试看，了解一下这整个过程哦。当然，它有点长。第一个，我们先要了解 Lash， 接下来要了解有 Enable 的 Lash， 再来要了解这个脉冲变化侦测器。最后把它全部起来接起来才是边缘触发正反器。那这里故事比较长一点，今天的重点大概是这个，请各位试试看。